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靠技术贴近自媒体的低调哥。大家看我以前的视频呢，其实都是通过这个手机来直接录制的。这样录制呢，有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们的收音效果特别差。像现在我们直接录制，如果我的声音不处理、不放大，那么大家听到的声音会特别小。所以说呢，后期我需要用到这台电脑，把我的声音再放大一下。但是直接放大之后呢，我们的声音不圆润。所以说前几天我在网上采购了一个领夹式麦克风，用它来收音。今天呢已经到货了，就是这款麦克风，我已经把它打开试用过了。这个连线比较长，这是一个领夹的夹子，我们可以把它夹到我们的衣服上，不管怎么夹吧。然后比如说夹到这里，然后呢这头呢自带的是一个3.5毫米的一个耳机的接口。如果我们的手机有这个3.5毫米的接口，我们可以把它直接插到我们的手机上，那这样呢我们就可以直接录音收音了。但是呢也有很多手机取消了这种3.5毫米的耳机接口，那取消了之后，我们这种接口如何插到我们的手机上使用呢？这个麦克风自带了一个Type C 转耳机接口的这样一个接头，这头是 Type C 的接口，这头呢是一个圆孔，可以把这个耳机接口插到里面，这样呢我们可以把 Type C 的接头插到我们的手机上使用了。那么现在我们可以直接让手机使用麦克风来收音了。现在呢，我们就把这个麦克风插到我们的手机上，大家来听一下效果。好的，现在大家听到的声音就是我直接说话使用这个麦克风录制的声音，我不准备把它处理了，大家来听一下效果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大家听一下，是不是使用领夹式麦克风之后，它的声音比较圆润，比较好听。好的，这就是关于这个领夹式麦克风的使用效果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好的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